苦练了20年的东丈有多牛？开挂般的进攻令人闻风丧胆。给大家带来两场高端对决啊，让你体验一下什么叫做狂风暴雨般的压制啊，令人屡看不厌的压制。好，定板边了是吧？重拳来，有力值在啊，别乱动哦，继续下切啊，旋风重拳擦一下，还动，还破防，好，直接晕了。当你没气的时候，你更加死的难看了啊。哎，二发红丸也没气啊，又来狂风暴雨般。大西，他的这个卡点卡得很好，你看卡点卡得很好。当你 AB 的时候，他还马上可以打你身后啊。KO， 破费，太狂了，一打就要破费。好，跟大门。哎，大把腿。飞踢，来了，什么东西嘛？哎呀，人家失误了，你都没抓住机会啊！真的是。如果你觉得刚才那个指明路人一有一点菜的话，那我给你看一下，这个是21级的红明啊，路人二。哎呀，路人二不错哈，摸了一下，不用破费了。但是进板边命运还是一样啊，阿布托被困的下场，困兽犹斗，负隅顽抗是没有用的。可以啊，踢了一下，防守相对要说好啊，好的多了。好，踩了一脚，直接打晕，难受。耶，晃出了一个裸杀，完了这下。这一套伤害很高啊，再来，不可防御，哎呦，一个失误啊，在九七当中就可以直接秒杀，兄弟们看到了吗？而且这个可是大猪哦，刚才你满血都得死啊，是吧？因为最后一下还是不可防御啊，而且打晕了呀。好，飞腿，哦呀，又乱动，又要晕，哎呀呀呀，疼死了呀，奶奶的 ，Oh my god， 疼啊！好。关注羞羞不会走丢，记得点个赞哦。